竞选主任医师的前一天，我的亲生父母为了表妹把人割断了我的手筋。跑啊！你跑啊！你们是谁？为什么追杀我？就是他，没错。你们到底是谁？如果你们要是动我的话，我妈是不会放过你们的。我知道你妈是简氏的总裁，不过我要的就是你简大小姐的手。求求你，我还要当一做手术，不要动我的手。这拿人钱财替人消灾，简大小姐，对不住了。不要！小人，走，给我等着！我等着！娘娘，你这手怎么伤成这样了？这是谁干的？来人啊！这是我女儿！来人啊！你别怕，妈妈在，妈妈在。我的手断了，我再也拿不进手术刀，也当不了医生。我一定要让他两个家伙跟你偿命。奶奶，来人啊！救我车！救护车！妮妮。老婆，咱们为了柔柔，找人废掉了宁宁的手。宁宁是咱们的亲生女儿，这么做是不是太过分了？如果不这么做，他表妹柔柔就算参加主任医师的竞选，也通过不了。宁宁的医学天赋实在太高了，不毁掉她，柔柔根本没有胜算。可宁宁为了当医生，没日没夜的看资料，你现在找人废了她的手，让她拿不起手术刀，这跟要了她的命有什么区别？柔柔是我弟弟在这世上唯一的血脉，我弟弟所有的遗产都由柔柔来继承。我们养他20多年，不就是为了他的全部家产吗？对。至于宁宁，我好吃好喝的养大她，可她早晚要嫁出去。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在她出嫁前为这个家断条手，那也没什么。好吧，也只能这样了。老婆，我一定会为你实现柔柔当医生的梦想的。可是妈妈，治病救人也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你废了我的手，我以后还怎么拿手术刀当医生呢？周女士，简先生，你们女儿的手虽然断了，但好在及时就医，还有接回来的希望，必须立刻手术。太好了，我的手还有救。如果手术失败呢？如果失败，手部神经永久损伤，以后别说是拿手术刀了，就连基本的生活都难以自理呀。老婆，咱们还是治好宁宁的手吧，也花不了多少钱。看我伤成这样，他们或许也后悔了吧。患者情况紧急，他是 Rh 阴性血，血库储量不足，需要患者家属立刻备血。不能备血。血源不足不仅会影响手术成功率，术后感染、并发症等风险也会成倍增加。你们必须尽快备血。可我们家的其他亲戚也没有人有这个血型呀。周倩柔明明和我一样是特殊血型，妈，你连让她献点血都不舍得吗？我可是你的亲生女儿。姐，您必须立刻手术。不行，必须先备血，不然出了问题谁来负责？手术的过程中也是可以备血的呀。你们再这样拖下去，姐您的手可就废了。我接受手术，风险我自己担。宁宁，宁宁，你醒了。宁宁，你真犯傻，医院会想办法的。我可怜的女儿，妈妈一定会找到人备血的。为什么？明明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医生，
请立刻帮我手术。顾开言，放开我！老婆，宁宁的手已经受伤，不能当医生做手术了。你为什么还毁了她的手啊？柔柔只想要当医生，救死扶伤。这次主任竞选是他唯一的机会，我如果不毁掉宁宁的手，那他是不可能有机会的。再说了，就算宁宁残废了，我养她一辈子就是了。等柔柔拿到主任医师的资格，我再找机会弥补她。好吧，为了得到柔柔的财产，也只能先委屈宁宁了。可我没想到的是，手术居然成功了。要是宁宁的手恢复了，那我们所做的一切都会白费。这样，我们就对外宣称，说这次追杀是宁宁收人红包，却把人给治死了。老婆，你要记得哄哄娘娘，她最听你的话了。当初你骗她说她那个学长是个渣男，她不也照样相信和她的学长断了关系吗？原来他们一直都在骗我，我为了这样绝情的父母，伤害了对我最好的苏学长。宁宁，我可怜的女儿，真是受苦了。妈妈真想替你赎这份罪。术后恢复的不好没关系，他们就慢慢养。就算你真的残废了，爸妈也养你一辈子啊。云峰，云峰，宁宁，你别担心，爸爸妈妈养你一辈子。家人家义，如果不是你们，我怎么会受伤？等着瞧，我一定会重新握起手术刀。简宁，就是你收了我家5万块钱，却治死了我老伴儿，你个庸医，你个骗子！我没有，你没有，我告诉你，转账记录可都在这儿呢，大家看啊，这就是证据。这不是真的吧？还有作孽呀！宁宁，你为了竞选主任医师，你也不能拿病人的性命开玩笑，那真的是不对呀！你怎么能这么做呀？你个庸医，你个骗子，你还我老伴儿！活该被砍，医德败坏，这种人也配当医生？骗子，滚出医院！你个庸医，你个骗子，你还我老伴儿！你不要打！对，我要曝光你，让大家都知道你是个骗子。大家都来看啊！人民医院的简宁姐医生治死人了，这是个庸医，是个骗子！别砸了，别砸了！宁宁已经知道错了，她已经受到惩罚了。我没有做过这些事情。宁宁，我没有做过的事情，为什么不让我解释清楚？这件事不能就这么算，我要找律师起诉他们诽谤、污蔑。宁宁，你别冲动，现在当务之急是养好你的伤，这些小事你别放在心里。无论发生什么，我和你爸都会陪你共同面对。宁宁，你妈说的对啊，那些小事不必理会。不必理会。如果这事发生在我表妹身上，恐怕你们早就为她澄清了吧。宁宁，你怎么能这么说呢？妈妈也是为了你好呀。柔柔，姐姐，你没事吧？周倩柔，你来干什么？姐姐，我听说你的手受伤了，好可惜呀，这辈子都拿不起手术刀了，以后可怎么办？说完了吗？说完了，出去！宁宁，你怎么跟表妹说话呢？柔柔也是关心你。我不需要。简宁，不许对表妹无礼。你现在手伤成这样了，要不就把手里重要的病人都交给柔柔吧。柔柔是京北医科大的博士，技术不比你差。重要病人，我只有一场平级手术要参加。
那你就放弃比赛吧，这样柔柔还能多分胜算。娘娘，你别听你妈胡言乱语，咱先养伤，等手恢复了，还是有机会参加手术比赛的。妮妮，你冷笑什么？给你爸摆脸色？现在翅膀硬了，连父母的话都不听了。爸妈，你们真的打算让我的手恢复吗？姑姑别气，姐姐刚受伤，心情不好，我在这里劝劝她。不如你们先去吃饭吧。还是柔柔懂事，你好好听你表妹的话。走。简宁，被亲生父母算计的滋味如何？手废了，名声臭了，还想当医生？做梦！邱清柔，你高兴的未免太早了。我简宁就算只剩一只手，照样能碾压你。碾压我？简宁，要是以前你还是简家的大小姐，出生就站在比别人高的起跑线上，可我偏就是看不惯你，所以我要抢走你的父母，抢走你的工作，为的就是把你踩在我的脚下。手机怎么忘拿了？柔柔，你怎么了？柔柔，简云峰，你还不快去叫医生？怎么样？医生！姑姑，你别怪表姐，她是刚受伤，情绪不好，才拿我出气的。简宁，你太过分了，快给柔柔道歉！我没有做过的事情，我凭什么道歉？还有，不让自己亲生女儿手术的，到底谁更过分？娘娘，你妈说的都是气话，你别生气啊！柔柔，你怎么了？快找医生！找医生！快找医生！不能过去！如果不这么做，他表妹柔柔就算参加主任医师的检训，也通过不了。她的医学天赋实在太高了，不毁掉她，柔柔根本没有胜算。毁掉我的手，毁掉我的后半生，这笔账我一定要加倍讨回来。喂，苏学长，我需要你帮助。喂，苏学长。娘娘，你怎么哭得这么委屈？是不是显家的人欺负你了？学长，对不起，当年我不该对你说狠话，伤了你的心。娘娘，不哭了，我从来都不会怪你。告诉我，你到底怎么了？我的手断了，再也拿不起手术刀了。你不是还要参加手术比赛吗？我也想，可是我的手……你别担心，我会帮你请国外最好的专家，一定治好你的手。你的梦想是成为医生，我一定会让你实现。老婆，我刚才拿绷带的时候，听护士们说，苏氏财团的太子爷把国外的专家都调到医院来了。也不知道是谁能让这个太子爷这么在乎我。哎呀，你管别人那么多干什么？现在是柔柔最要紧。对，疼吗？都怪简宁那个逆女，害得我柔柔都受伤了。姑姑，我不怪表姐，只是表姐手受伤了，明天参加不了手术了。她不参加正好，那这第一名就是我们柔柔的了。对啊，你表姐的手毁了，你就不用担心她和你争名额了，是不是啊？只要手术成功，别说下一任主任医师非我莫属，就是心脏科教授的名头我也能争一争。简宁，你永远只能被我踩在脚下。柔柔，手术马上就要开始了，等会儿可不能紧张，要好好发挥。你是最优秀的。哎呀，姑姑姑父，姐姐手受伤了，来不了手术，心情肯定不好。要不然你们还是去照顾她吧，我一个人可以的。还是我的柔柔懂事啊，在这种危急时刻还能关心简宁。好孩子，你放心吧，简宁她只是手筋断了，能照顾好自己。反倒是你，没有我们陪着，
肯定会慌。放心吧，我一定会成为主任医师的，也算是帮表姐完成心愿了。好孩子，加油！谁能完成这场手术，谁就是主任医师。怎么不见简宁啊？她是迟到了还是放弃手术？主任，我姐姐简宁她手受伤了，拿不起手术刀，今天来不了了。可是她昨天还跟我说她一定会来的。主任，您或许是认错人了。我女儿她手废了，在病房里躺着呢，她不可能来做手术的。小王，你去向简宁打电话确认一下。哎，主任，我就是简宁的妈妈，我总不能骗您吧？好吧，医生简宁未能按时到达，视为弃权，大家准备手术。这次主任医师的位置非我莫属。等等，主任，简宁前来报道。简宁，你不在病房好好躺着，你来这儿干什么？老婆，宁到这儿来，肯定是想给柔柔加油打气的。主任，我是简宁，随时可以做手术。简宁，你到底想干什么？你的手废了，拿不进手术刀，还怎么做手术啊？是啊，简宁，你赶紧回病房躺着去。我说过，我会给你找最好的专家来治疗你的手。请最好的专家。妈，你是想治好我的手，还是想废了我的手？简宁，你怎么能当众指责你妈呢？简宁，我跟你说过，上次我不让你做手术，是因为备血的事情。这次血库充足了，我马上就可以给你安排手术。简宁，你的手怎么打上石膏了？哦，院长，是这样的，我女儿她手废了，拿不了手术刀了。什么？简宁，你可是咱们医院的天才医师，咱们医院还等着你晋升主任医师，做更大的手术呢。院长放心，我可以随时手术。姐姐，你该不会是想打着石膏做手术吧？简宁，这里是手术现场，容不得你闹，你快点回去。院长，我女儿柔柔她天赋异禀，这次手术之后，她一定能成为主任医师，给医院争光的。好吧，邹清柔，全靠你了。院长，我一定会为咱们医院得到主任医师这个位置的。我宣布，手术现在开始，大家依次进入手术室。加油！加油！老婆，宁宁真的要参加手术吗？她的手不是废了吗？以防万一，我现在就给医生打电话确认一下。医生，你确定我女儿简宁的手废了吗？我确定。放心吧，简宁的手绝对废了。这次主任医师的位置一定是柔柔的。周医生，您刚才的技术实在是太流畅了。柔柔，我的柔柔就是优秀，你才是当之无愧的第1名。对呀。姐姐，我今天手术顺利完成，即将成为主任医师，难道你不该为我高兴吗？这场手术应该在半个小时内完成，你却用了3个小时，很值得开心吗？那也比你这个残废强，连手术刀都拿不起来，还在这里嘲笑我啊！谁跟你说的？我拿不起手术刀。简宁，你接受现实很难吗？手术年年有，你下1年治好手，那也是能参加的呀。我就要今年。姑姑，姐姐非要跟我作对，要不然我还是把主任医师的位置让给她吧。简宁，自从你手废了之后，你又是伤害柔柔，又是和她作对，柔柔都没有和你计较。可你现在手废了，拿不起手术刀，也参加不了手术，你就不要和她争了。
是不是我拿起手术刀就可以参加手术？是，可是你手筋断了，绝无可能拿起手术刀。你为什么还毁了他的手啊？我如果不毁掉宁宁的手，那他是不可能有机会的。快给柔柔道歉！你的梦想是成为医生，我一定会让你实现。医生简宁，开始手术。医生简宁，开始手术。不可能，你手断了，不可能拿起手术刀。妈，你不愿意找人给我治疗，难不成我自己就不能想办法了？姐姐，就算你能拿起手术刀又如何？今天报到延迟，主任早就宣布你弃权了，主任医师的位置还是我的。周沁柔，你太天真了。手术是要确定患者没有生命危险才是第一。我的医术大家有目共睹，患者绝不可能有生命危险。不愧是我周家唯一的血脉，大家都看到了吧？我们家的柔柔是京北医科大最顶尖的博士，人民医院主任医师的位置，舍他其谁？不好了，患者怎样出现术后并发症，心脏骤停。什么？手术的患者竟然是我儿子，洋洋。弟弟本来是要我给他手术的，害怕你们担心，才不让我告诉你们。这也是我为什么要坚持手术的原因。可你们呢，一味的纵容周沁柔。简宁，一定是你设计害我。我没时间理你，所有人立马进行心肺复苏，准备1毫克肾上腺素静腿，还有，立马通知心脏科主任过来会诊。是。柔柔，你不是说手术已经成功了吗？为什么会心脏骤停？对啊，柔柔，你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怎么会这样啊？你说呀！说呀！他根本没有那个技术做手术，他为了抢占手术名额，不惜拿弟弟的命当赌注，现在是要了弟弟的命了。简宁，要不是你割伤我的手，我手术时怎么会出现差错？简医生，你真是疯了，对自己的妹妹下这样的狠手。难怪之前被人砍断手，你这种心狠手辣的人就不配当医生。大家别骂了，我姐姐之前是因为致死了人才被砍伤手的，她是因为心里不快，她才砍伤我的，我不怪她，我不怪她。青青，你表妹多大度，而你呢，还天才医生呢，我看是天才骗子吧？指不定你这称号就是花钱买的。你这种人就该滚出医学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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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个挨千刀的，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个狼心狗肺的东西啊？要不是你生了柔柔，你弟弟怎么会出事啊？简宁，你太令我们失望了。简宁，今天你必须给我道歉。道歉？你不配。你手术失误是你手的问题，还是你技术的问题？你自己心里清楚啊。我从15年主刀过大大小小的手术上千台，从没有一例失误，也没有一个患者说过我简宁的半句不是。你们可以去查病历，也可以去问患者，我简宁无论是医德还是人品，都堂堂正正、清清白白。我想起来了，我妈妈去年心梗手术就是简医生做的，现在都能跳广场舞了。还有我儿子的先天性心脏病也是简医生给治好的，他怎么会是庸医？你们胡说！你们就是简宁花钱雇来的托儿。简宁，你诬陷我！我有京北医师大学的博士证书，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我的医术不行？就是，柔柔是正儿八经的高材生，你没有证据就不要血口喷人。娘娘，你现在就给柔柔道歉。对，下跪道歉。谁说他没有证据？谁说的没有证据？苏学长，要的档案我已经调回来了。你们不是说要证据吗？拿着！靠弄虚作假爬上手术台的人，根本不配拥有这把手术刀。姐姐，我知道你从小就不喜欢我，你觉得我抢走了姑姑对你的爱，我
我现在就放弃竞选，把主任医师的位置让给你。我求你，别再诬陷我了。柔柔，不行，你为了竞选付出了那么多的努力，眼看就要当上主任了，怎么能因为几句话就被逼退呢？就是啊，柔柔，要退也是你退，你的手都废了，还占着位置干什么？该滚的人是他，他根本不是京北医科大的博士。快看，学生证的签发单位是铁路职业学院。这是京北医科大2015年博士录取名单，这根本就没有周庆柔的名字。伪造的，你就是伪造的！简宁，你竟然伪造证据污蔑你表妹，你真的是脑子坏了！你说假的就是假的吗？拿来我看看。红的，周新柔，你被取消了医师竞选的资格，即刻停止健柔检查。院长，柔柔她就是太想治病救人了，她不是故意的。你，快替柔柔求求情啊，快点啊！院长，谢谢你为我主持公道。柔柔，贾宁，你把这个家交得鸡犬不宁，你满意了吧？暂时还不错。好，这件事没完。苏学长，谢谢你。一点小事儿，简宁，天才不该被辜负。放心，我不会放弃的。洋洋，我大学被找回以后，只有你是真心欢迎我回家，我一定会救你。小简啊，周庆柔的事啊，医院会彻查，一闹了真相，我们也会还你个清白。可惜你这手，除了你，国内恐怕没有几个人能救治。以后不知……院长，我的手还能复健。只要神经没完全坏死，就有能重新拿起手术刀的希望。你别担心，我不会放弃的。从医是我的毕生志向，而且我还要救我的弟弟。简宁，我是楚月。楚教授，你舒学长把你的事都告诉我了，我正好缺个天才弟子。下周我回国开办实验室，你进来既能做康复训练，也能接触最新的医学研究，有没有兴趣来试试？楚教授，您是说生物医学实验室？怎么不敢来？只有尽快康复，我才能救更多人。我去，谢谢教授。周秀娟、简云峰，你们为了周庆柔砍断我的手筋，又买通人诬陷我收红包害死人，这笔账我会连本带利，一点一点讨回来。柔柔，你就告诉我们实话吧，铁路学院的毕业证到底是不是你的？我没有作假，姑父，是表姐她陷害我，她嫉妒我比她更受欢迎，她嫉妒你们更疼我。那苏锦行和院长为什么相信宁宁，不相信你？苏锦行可是名门士族，院长也是出了名的铁面无私啊！苏锦行一定是被他迷惑了。院长，他和表姐经常在办公室谈话，他们两个肯定……这个小贱人，难怪那么嚣张，原来是搭上了院长。好啊，简宁，竟然做出这么下三滥的事情！姑姑，我的梦想已经没了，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柔柔别怕，姑姑一定会帮你实现你的梦想。秦云峰，你还不快去把那个逆女抓回来，让她给柔柔下跪道歉！你们找我有事？你还有脸回来？简宁，你现在就去医院给柔柔道歉，不把他们名声挽回来，你别想走！凭什么？凭什么？要不是你跟院长勾三搭四，诬陷柔柔学历造假，她能被医院停职吗？柔柔已经1天没有吃东西了，你是想要她的命吗？
他的死活与我何干啊？你个没良心的东西！你要是不管你表妹的死活，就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女儿。我弟弟重病，你们不去关心，就一心只为周庆柔考虑。我告诉你，我只有一个弟弟，没有什么表妹。你，老婆，你好好说话行不行啊？你看他这个样子，我怎么跟他好好说话？娘娘，你就当帮爸妈个忙好不好啊？公开给柔柔道个歉，让她能重新竞选主任，行吗？不行。你怎么这么自私？我怎么生出你这个白眼狼？那你们就当从没生过我这个女儿。你，那你们就当从没生过我这个女儿。娘娘，你要去哪儿？从今往后，我简宁和简家再没半点关系。简宁，你让他滚！我辛辛苦苦帮你找医生接手经，你倒好，为了个主任医生的位置和家里反目。行，你走了就别回来。我倒要看看你没了简家的撑腰，你能活成什么样？我也想看看你们会落到什么下场。柔柔，你这是干什么？姑姑姑父，谢谢你们养了我这么多年，以后你们要照顾好自己。柔柔，怎么你也要走？是不是因为主任医师竞选的事情？你放心，姑姑一定会让他跟你道歉，让你重新参加竞选。柔柔，别走啊！你姑姑最疼爱你了，你走了，她活不下去的。我知道姐姐一直都容不下我，所以才故意设计陷害我学历造假，害我取消行医资格。可她现在为了争夺主任医师的竞选，竟然要和你们断绝关系。只有我走了，她才能回来，这样你们就不用夹在中间左右为难了。柔柔，你就是我的女儿，以后别说什么走不走的傻话。简云峰，从现在开始，柔柔就是我们的亲生女儿。对，柔柔，你要记住，以后不许再说出走的话。我们就是你的爸妈。爸妈，简宁，你的父母，你的前途，你在乎的一切都会是我的。来了，楚教授。哭什么？在我这掉眼泪，可是拿不到实验数据的。那里复健室为你准备了特制的机械握力器，旁边的文献柜有最新的心脏外科特刊。来吧。谢谢你，教授。哎，你看这个，这4点几？对，你看往那边，这4点。你好，请问是简阳家属吗？是，我是他的妈妈。医生，我的儿子怎么样了？患者的病情持续加重，需要立刻进行2次开胸手术。但这台手术全国只有2位医生有把握，一位是简宁医生，另一位是楚月教授新收的天才弟子。请您一定要全力保住我儿子的性命，我会想办法找到医生来做手术的。老婆，宁宁她的手已经废了，那个什么天才医生，我们上哪儿去找？爸爸妈妈，你们别着急，这个楚月教授我认识，不过他和姐姐之前好像闹得不愉快，教授说姐姐太固执了。这个孽女。柔柔，你现在就带我们去见楚月教授，我要当面解释清楚，求他救救你弟弟。好。爸爸妈妈，楚教授的荣归晚宴就在这里，他的关门弟子肯定也在这儿。快，赶紧进去求求楚教授救救丫丫。小乖，你就让我们进去吧，我们真的有急事。没有邀请函不能入内。我们是来见楚月教授的，我儿子快死了，求你们通融一下吧。没有邀请函，请你们离开。快看，传说中那位天才医师来了。爸爸妈妈，他就是传说中的天才医生。医生，救救我儿子！医生，这可是楚教授的贵客，给我远点！楚教授，我们是简氏医疗的负责人，我女儿不小心得罪了楚教授，我们是专门来道歉的。学长，我不想见到他。楚教授的晚宴不接待无关人员，请离开。医生，哎呀！妈妈，都怪姐姐之前顶撞了楚教授，现在连他的弟子都不愿意帮我们了。简宁个天杀的，竟然惹了那么大的麻烦！妈妈，
必须让姐姐过来给楚教授下跪道歉，不然弟弟就真的没救了。对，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让他立刻滚过来道歉。简宁，你的电话。简宁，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到楚教授的荣归晚宴来，给他磕头道歉。简宁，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到楚教授的荣归晚宴来，给他磕头道歉，让他救救你弟弟，听见没有？周女士，我们已经断绝亲子关系了。你这个不孝女，你竟然那么狠心！姐姐，姐姐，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可是楚教授现在不肯救弟弟，都怪你当时顶撞了楚教授。妈妈不会生你气的，你快回来吧，不要再闹脾气了。宁宁，你要是有柔柔一半懂事就好。既然你已经是他们的亲生女儿了，救弟弟的事，自然该由你担着。救弟弟，我当然义不容辞。可是现在楚教授不愿救弟弟，你赶快过来给楚教授下跪道歉。我愿意马上离开简家，永远不碍你的眼。柔柔，你胡说什么？我们不许你走。对呀，周倩柔，戏演过了。简宁，你立刻到荣归晚宴来，给楚教授磕头道歉。你听到没有？好，我知道了，我会去的。这个逆女竟然滚过我的电话！妈妈，要不然我去给楚教授下跪道歉吧。只要能救弟弟，我什么都愿意做。胡说什么呀？你又没有做错事，道什么歉？都怪简宁那个扫把星。行了行了，当务之急是见到楚教授。3位，你们可以进去了。真的？太好了，妈妈，我们进去以后，求求楚教授的弟子，就算是倾家荡产，我们也要救弟弟。对对，到。那位就是楚教授新收的天才医师吧？听说刚破解了心脏瓣膜再生技术。就是他，我们赶紧去求他。医生您好，我是简氏医疗企业的负责人简云峰，今天来是想澄清一件事。什么事？这声音不可能，这可是天才医师，简宁的手早废了，不可能是他，肯定是我搞错了。大神，我知道你知道了我姐姐简宁的事情，她年轻不懂事，之前顶撞过楚教授，我代她向您道歉。你怎么知道她得罪了楚教授？我当时就在现场，她说话太冲了，她还说楚教授的言论过时了。都怪我管教无方，林大人有大量，只要您愿意救我的儿子简阳，我们愿意把全部的家产都给您。你们的女儿简宁也是医学界天才，为什么不让她来手术？简宁，哼，她早就是个废人了，手筋断了，连筷子都拿不稳，她怎么做手术？而且她私德败坏，搭上了医院领导，我早就跟她断绝关系了。这种逆女，死了也活该。简宁，记住你们今天说的话，从今天起，我们再无瓜葛。你真的是楚教授的关门弟子？不可能，爸妈，他的手筋都断了，连筷子都拿不稳。楚教授怎么可能要一个残废当弟子？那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啊？他肯定是偷偷溜进来的。他仗着之前的身份冒充天才医师。姐姐，你冒充楚教授的弟子，就不怕被当场拆穿吗？简宁，你之前顶撞楚教授，现在要假冒他的弟子，你要害死简家吗？洋洋还在 ICU， 等着天才医师给他救命呢，你要害死你的亲弟弟吗？简宁，你手筋断了，就别拿过去的成绩充门面，你现在就去给楚教授道歉。道歉？我也给你们一个机会向我道歉认错，看在生育之恩的份上，我可以让你们体面收场。天下无不是的父母，我们含辛茹苦供你学医，你反倒要父母道歉。姐姐，爸爸妈妈把你养大，就算是做错了什么，也都是为了你好，你怎么能这么不孝？为我好？那我的手残废了，也要谢谢你们了。你的手受伤和我们有什么关系？你赶紧去给楚教授道歉，不然洋洋就没命了。睁大你们的眼睛看清楚。楚越生物医学实验室研究员简宁，你真的是那个天才医师？
这个钢印怎么和楚教授去年在国际医学论坛上展示的授权码一模一样？你难道真的是楚教授的关门弟子？造假，都是伪造的。楚教授的实验室都是顶尖的学者，他怎么会要一个手筋断掉的残废？周锦荣，我劝你现在闭嘴，不然等下楚教授出来，你可别跪下来求我帮你说好话。你少在这丢人现眼！洋洋还在 ICU 等着天才医师救命呢！你赶紧给楚教授去道歉，不然我扒了你的皮！放开手！简宁，别逞强了！你冒充天才医师，骗得了医师，能骗了一辈子吗？刚才他妹妹说他手废了，难道废物真的能当楚教授弟子？不知道啊，可楚教授的实验室工作证做不了假吧？楚教授，我替着你女给你赔罪了，求你别跟他一般见识，救救我的儿子啊！谁让你们动楚教授的关门弟子的？简医生在楚教授实验室主导心脏瓣膜再生项目，论文已经发表。你们盲目听信外人，却不相信自己的亲生女儿，你们配做她的父母吗？他真的是那个破解再生技术的天才吗？可楚教授怎么会收一个手残废的人呢？对啊，你手不是废了吗？你怎么还能做研究？是啊，这不可能吧？爸，他们绝对有奸情。苏学长帮姐姐伪造身份，简宁就是想报复我们。他不想救洋洋，他想让洋洋死。柔柔，弄虚作假的人是你，铁路职业学院的护理专科生，拿着假的博士证骗了他们整整10年。你们现在认错，我还能让你们体面离开。你少故弄玄虚，肯定是你用下三滥手段迷惑了苏景行。你赶紧跟柔柔道歉，你把她的名声挽回来。对，你必须给柔柔澄清。既然你们如此不知悔改，那我也没什么好说的了。保安，把这3个闹事的给我丢出去！放开我们！放开我！放开我！需要现在通知法务吗？不急，让他们尝尝有所爱的滋味。阿宁，请行。楚教授。阿宁，我派出去的人已经抓到了医闹的罪犯，那个诬陷你的大妈也签了认罪书，证据都在这儿。谢谢你，楚教授。你打算怎么处理？一切都该结束了，下周3就是新任医师继任的日子。我要在公布结果时公开所有证据，还请您帮我给他们发个邀请函。好，正好，让所有人看看他们的真面目。气死我了！这个小贱人，翅膀硬了就该把我丢出去，我非得打断他的腿不可。洋洋第2次的手术还没有请到医生，这怎么办啊？我现在就去抓他，就算绑也要把他绑到楚教授面前道歉。妈妈，你冷静一点。现在姐姐跟楚教授的人走得太近了，苏景行又被他迷惑住了。你现在过去找他，我怕他做什么对你不利的事情。一个残废罢了，那个楚教授不是什么知名教授、医学大拿吗？要是知道简宁冒充自己的弟子，肯定不会放过他。对呀，柔柔，你放心，等洋洋病好了，爸一定让简宁给你磕头赔罪。喂，张主任，真的吗？太好了！爸妈，姐姐诬陷我学弟造假的事情查清楚了，我可以继续参加主任医师的竞选了。好，我就说柔柔是被冤枉的。好，不愧是我的女儿。简宁，等我戴上主任徽章那天，你就彻底完了。妈妈，爸爸，我很快就能成为人民医院最年轻的主治医师了。到时候，医院的采购部门都会优先用咱们家的医疗器械。对呀，柔柔，你要是当了主任，楚教授都会高看你一眼，洋洋的2次手术就有希望了。是呀，简宁就是不识抬举，手废了就该在家里待着。我们好吃好喝的供着他，他还跟家里闹，真是个白眼狼。
简宁，你怎么在这儿？这是你撒野的地方吗？还不赶紧滚出去！简宁啊，你勾引院长，还诬陷柔柔成你作假，竟然还有点来主任医师的竞选现场，你赶紧退出竞选，给柔柔下跪道歉。让我给他下跪，做梦！妈妈，算了吧，我不想让姐姐生气。不行，今天必须要让她给你道歉。好，我答应你。这就对了嘛，早这么想通不就好了吗？简宁，算你识相，你永远也斗不过我。爸妈，你们为什么逼着我向一个学历造假的人下跪道歉？简宁，你闭嘴！你不要胡说八道！爸妈，你们为了让周庆柔当上主任，就找人假扮医闹，割断我手筋，甚至还买通了大妈，诬陷我收红包致死人，就是因为我挡了他的路吗？这么说，亲爹亲妈竟然砍断自己女儿的手筋？那道伤疤我之前看过，一看就是锐器割断的，太狠了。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你别听他胡说。简宁可是我的亲女儿，我堂堂来不及，怎么会害她呢？宁宁，血浓于水啊，你怎么能编这种瞎话，毁了你爸妈的名声呢？有些话不能乱说啊！我说的是不是实话？你们心里清楚。姐姐，我知道你的手被医闹割伤后你心情不好，可是你不能因为自己手废了，就故意污蔑爸爸妈妈呀！他们在你病床前日夜守着，哭得眼睛都肿了。对呀，当初你的手伤得那么严重，要不是我们四处求名医，砸个卖铁给你做康复，你现在恐怕连筷子都拿不起。好，那我是不是也得感谢你们，找歹徒砍我手，拒绝给我背血，让我差点死在手术台上。宁宁，伤在儿身，痛在娘心呀！妈妈知道你残疾后心情不好，你以后不要再离家出走了，妈妈会担心你的呀。说起你的假慈悲，恶心！就算父母有什么不对，也不能当众这么闹啊！看他妈哭得这么惨，说不定真是误会。都怪我，是我管教无方，让大家见笑了。白眼狼，爹妈把他养这么大，他怎么能这么狠心呢？你们确定这是误会？那就让证据说话。医院3个月前被意外损坏的硬盘，我已经找技术人员恢复了。这里面记录着你们收买大妈，教她诬陷我的全过程。你们确定要当众放出来吗？就算有画面又怎样？有可能是你花钱雇人演的呢。先听一下这段录音。姐姐，这次医闹是妈妈一手策划的。他们听说你要竞选主任，怕你抢了我的风头，才找人废了你的手。在他们眼里，我才是他们唯一的掌上明珠。这是 AI 合成的，这是你伪造的。你的手竟然好了。简宁，你拿着这些伪造的录音视频到底想干什么？你不过就是想污蔑我们找人砍伤你的手罢了。这不是真相吗？如果你这么想，能让你心里好受一点的话，那妈妈愿意承担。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你怎么在这里？这就是收了20万挑断我手筋的人，周女士，难道你不认识吗？我根本就没有见过他。主任医局的接诊仪式马上要开始了，楚教授也快来了，让这个垃圾在这儿像什么样子？保安，先把他带出去。小灭口，晚了。你伤害我的女儿，今天还敢出现？云峰，今天我们要让他付出代价。对，敢伤害宁宁，我今天就让你死无葬身之地。听见了吗？他们要杀你灭口。都是他，都是周秀娟指使我干的。他给了我20万，让我废了简宁的手，说是这样就没有人跟周庆柔抢主任的位置了。
我不想死，你救救我，救救我！你血口喷人！你女是我的女儿，我怎么会害她呢？姐姐，你要是容不下我，我可以走。你为什么要找这种人来故意污蔑我们？对呀，这种地痞流氓的话不能信。他肯定是收了简宁的钱才当我们的。我有证据，转账记录还有通话录音，我全都给警方了。你们赖不掉，赖不掉的你们。你还敢留证据？你活得不耐烦了。所以，你是承认了故人医闹故意伤害我。虎毒不食子，你们这对父母竟然雇人挑断亲生女儿的手筋，真是丧心病狂。禽兽，那可是你们亲生女儿。你这当妈的怎么这样对亲生女儿啊？不是我是被诬陷的，是简宁和苏锦新他们勾结。说，快说，是谁？是谁支持你的？还想杀人灭口？不是，我只是想让他说实话。把他和证据都交给官方。简医生，你放过我，给我一次机会，简医生。简宁，妈妈都是为你好，你听我解释。为我好，雇凶废我手，诬陷我收红包，害死人。你坏事做尽，还要狡辩什么？姐姐，妈妈也是有苦衷的。你一口一个妈妈，周倩柔，你真当自己是简家大小姐了？够了！柔柔就是我们的女儿，要不是你总是抢柔柔的东西，从小就压她一头，我和你妈怎么会出此下策呢？所以，你们找人砍断我的手，也是怪我了。就怪你！柔柔从小没有父母，她是我从小养大的，我们疼她有什么错？你抢她的主人位置，你还动手打她，你必须要给你妹妹道歉！你们废了我的手，就当还清了你们对我的生育之恩。从今天起，我简宁和你们简家再无瓜葛。娘娘，我们可是你的亲妈妈，你只有当众和我们断绝关系。为了养你，砍断亲生女儿手筋的父母，我简宁要不起。没错，你们根本不配做他的父母。要不是你跟柔柔抢主人医师的位置，事情怎么会闹到这一步？现在你的手不是已经好了吗？你就不要再闹脾气了，好不好？柔柔马上就要当上人民医院最年轻的主任医师了，你以后还得靠她赏饭吃呢。靠她赏饭吃？你们看清楚这是什么？我是楚教授的关门弟子，心脏瓣膜再生技术的主导者。天才医师真的是他？那这届医学界最高奖项得主真的是简宁啊！大家不要听他胡言乱语。简宁，你不要以为你勾搭了苏学长，就可以假冒医师的身份，你这个谎言迟早会被说破的。学长，你不要被他骗了。周倩柔，你嘴巴放干净一点。我和简医生之间清清白白，你要是再污蔑我，小心我告你诽谤。大家看，他这么维护简宁，居然还敢说他们是清白的。苏学长，姐姐到底给了你什么好处，让你帮着他这么撒谎？柔柔，竟然敢打我！妈，你看他竟然为了争夺医师的位置，当这么多人的面打我。简宁，你疯了吗？柔柔可是你的亲妹妹，你怎么下得去手啊你？逆女，我看你是翅膀硬了，竟然敢当众打你妹妹，你的修养呢？赶快给柔柔道歉！道歉，周倩柔，咱们两个到底是谁靠着歪门邪道爬上去的？肯定是你！你一边哄骗院长，一边勾搭苏学长，你脚踏两只船，你臭不要脸！不见棺材不落泪。苏学长，麻烦你让大家看看，到底谁才是真正的不要脸。母父，宝宝，什么声音？快看大屏幕！我的天，真恶心！这人看着怎么那么眼熟啊？那不是周医生吗？旁边的那个是副院长。
宝宝，你会帮我的，对吗？我的小宝贝儿，急死我了！只要你伺候好我，下一任主任医师非你莫属。讨厌，那简宁呢？他老是跟我作对。我一副院长还怕他个小医生吗？还是宝宝最厉害，我一定要把简宁踩在脚下。别管他了，你先让我舒服舒服。我就说他怎么能突然主刀这么高难度手术，原来是靠这个啊！真是恶心，为了升职跟副院长搞在一块儿，还踩自己的姐姐。不是的，不是这样的。究竟是谁在用下三滥的手段竞争主任医师？现在一目了然。妈，这视频是合成的，是简宁伪造的。他嫉妒我，他想抢主任医师的位置。简宁，我就知道你不安好心，你为了当上主任，真的是连脸都不要了。妮女，你勾三搭四，还冒充楚教授的弟子，为了往上爬，什么龌龊的事都做得出来，赶快给柔柔道歉！谁敢冒充我的天才弟子？老师，是谁冒充我的天才弟子？楚教授，是我管教无方，才让女儿冒充了您的弟子。我一定会好好的管教她，让她给真正的天才医师赔罪。楚教授，我姐姐不是故意的，您就大人有大量，原谅她这一次吧。她只是想要爸爸妈妈的关心。饶了你们！简宁，还不快给楚教授道歉！姐姐，你就给楚教授道歉吧，爸爸妈妈会替你求情的。老师，您来了。阿宁，你受委屈了。简宁是我亲自挑选的关门弟子，也是你们口中的天才医师。天才医师，真的是简宁啊！你真的是那个天才医师？真是蠢货！自己的亲生女儿是楚教授的关门弟子，你却听信别人的鬼话，把她往死里逼。阿宁，这些人你想怎么处理？宁宁，你既然是天才医师，为什么不早告诉我们？你们真的不知道吗？是你们自己不相信，你们只相信周庆柔的话。宁宁，我们从来没有想过要害你，那都是误会，你原谅我们吧。误会？你们割断我手筋时，说又废我一只手换他的前程，这也是误会。来人，复读尚不识子，你们为了养女，割断亲生女儿的手筋，又买凶污蔑她，心肠比毒蛇还狠。报警吧，我要让他们为自己做的事付出代价。啊，宁宁，咱们都是一家人，你真有这么狠心吗？我说过了，我和简家再无关系。宁宁，妈妈不是故意找人砍断你的手的，你不能送妈妈坐牢啊！动手！宁宁，妈妈知道错了，妈妈不想坐牢啊！宁宁，你再给爸爸妈妈一次机会吧。看在谨慎的不辱亲情份上，我可以把你们女儿跟你们一起送进去，让她在牢里好好孝敬你们。我不要坐牢，简宁，你为什么什么都跟我争？我就是故意装手弱，故意让他们废掉你的手。只有你能救建阳，你死了，你的手废了，洋洋就死定了。你们姐弟两个都不应该存在，这个家只能有我一个孩子。柔柔，你说什么？妈妈，你快让他放了我！你不是说只要简宁欺负我，任何时候你都会无条件护着我，我是你唯一的掌上明珠。原来你一直在骗我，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妈妈，你不是说我是你唯一的掌上明珠吗？为什么还要简宁和简阳？他们两个都不应该存在。我真是瞎了眼，我才信了你的鬼话，伤了我亲生女儿的手。周庆柔，我和你妈把你养这么大，居然教唆我们伤害宁宁，你对得起我们吗？教唆？你们割断他手筋，说我拿着刀逼你们了，都是因为你们偏心。为了维护你们善待养女的好名声，你们把所有好东西都给我。可是呢，难怪简宁不认你们，就你们这种自私的人，
只顾自己的名声，根本就不配做父母。宁宁啊，妈妈错了，妈妈真的错了，你饶了妈妈这一次。宁宁，爸爸知道错了，爸爸不敢听周庆人的鬼话。现在认错晚了，你们要废掉我的手，毁掉我事业前程的时候，你们怎么没有想过后悔二字？你们就等着坐牢吧。除了故意伤害和诬告，你们还造谣自己的亲生女儿勾引男人，这些罪名足够你们牢底坐穿。宁宁，爸求你了，看在我和你妈把你养这么大的份上，你就原谅我们吧。我没有父母，我说过了。宁宁，你再饶我们一次啊！我跟你做牛做马不成？放开！妈妈再我看看，再也不敢了。有钱有用的话，要警察干什么？保镖，送他们去警局。都怪你，都是你！要不是你挑拨离间，你怎么会跟我断绝关系？怎么会送我坐牢？都怪你了！放开我！明明是你自己变心，凭什么怪我？我供你吃喝30年，把你当亲生女儿养，你为什么要害我的女儿？为什么？带走！放开我！放开我！这是药方，按疗程服用，3日后会有好转的。1周后记得来复查。谢谢简医生，您真是神医呀！姐，梁，你怎么来了？姐，我来给你送饭呢。这些呀，可都是我亲手做的，有你最爱吃的红烧排骨。真假？哦，看起来不错。好吃。洋洋，你的厨艺越来越好了。哦，对了，姐，法院判了，妈因为买凶伤人证据确凿，被判了10年。但是爸和周庆柔因为买凶的转账记录和录音里没有提到他们是主使，再加上周庆柔她一口咬定是妈妈策划的，他们被释放了。释放了？你一定要小心呐，我怕他们伤害你。娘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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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求求你，救救你妈！不能让她一个人在牢里受苦啊！你跟那法官好好说说情好不好？就看在他生你养你的份上，就原谅他吧。早在我的手筋被你们派人割断时，我们之间就没有什么亲情可言了。洋洋，你快帮爸劝劝你姐啊！洋洋，你小的时候，你妈最疼爱你了，你真的忍心看着她在牢里受苦吗？爸，我支持我姐的决定。你真要见死不救，她可是你亲妈。简云峰，别拿亲情当幌子，道德绑架我们。早在他割断我手筋时，他有没有想过我是他女儿？现在让我原谅他，不可能。什么叫道德绑架啊？他生了你，你就应该救他，你不救他，就是不孝女。不孝女，我今天跟你拼了！爸，咱冷静点行不行？咱别在医院闹啊！喂，保安室吗？我是简宁，办公室有人闹事，上来处理一下。你凭什么帮着他啊？是他害得你妈坐牢，你怎么胳膊肘往外拐了你？好，姐姐的手确确实实是你们找人弄伤的。如果不是楚月教授，她现在连筷子都拿不了。还有，我这条命确确实实是姐姐救回来的，我没资格替她原谅你。还有，你更没资格强迫她救我妈。你个白眼狼！你。简医生，怎么回事？他在这里影响办公，送他出去。放开我，我不走！简晴，你不救你妈，我今天就死在这儿！爸，快，把他推去救伤，送他去病房。医生，我爸怎么样？抱歉，突发性心肌梗死，抢救无效。
你们进去看他最后一眼吧。爸。洋洋，娘娘，我就知道你会来看我的。爸错了，爸真的错了。既然我来，原谅我。我来，只是为了和你做最后的道别。不会的，我们是父亲，有这么多年的感情，我知道你是在生爸爸的气，你别生气了，好不好？爸真的知道错了。不好。如果能重来，我一定不会帮着你妈伤害你。可惜没有重来的机会。不起，以后再也不见。姐。知道了，小大人。对了，你刚做完手术，一定不要太累了啊。周庆柔，简宁，终于让我逮到你了。周庆柔，你冷静点，持刀伤人可是重罪，你想坐牢吗？坐牢？凭什么？你毁了我的一切，我家没了，工作没了，而你呢？你还是那个天才医师，有弟弟疼，有楚教授护着，凭什么你什么都有，而我呢？我一无所有。你冷静点，把刀放下，让我们好好谈谈。谈不了，冷静不了。既然我赢不了你，那你就陪我一起下地狱吧。谈不了，冷静不了。既然我赢不了你，那你就陪我一起下地狱吧。简宁，你敢阴我，我杀了你！姐，你没事吧？没事。你为什么一定要和我作对？为什么？简宁，你从小备受宠爱，而你弟弟更是饭来张口，衣来伸手。而我呢，我从小父母双亡，一无所有，活得苦不堪言。我如果不为自己争一争，我连活下去的机会都没有。你想多了，我妈是不会放任你不管的，而我对你也没有那么大的敌对心理。别装了，你心里根本就容不下我。既然你这么想，那我也没办法。你想进去见你妈，我想她应该也很希望见到你。简阳，报警。好。不，我不能做了，简宁，你不能这么对我。喂，管帮忙！中山公园这有人故意伤人。接下来，让我们隆重揭晓本年度华国杰出医学贡献奖得主简宁。他不仅成功主导完成了国内首例心脏瓣膜手术，而且还带领团队攻克了多项医学难题，如今已经正式晋升为人民医院副院长。简医生，恭喜你！你的双手不仅能握手术刀，而且还能托起整个医院的未来。谢谢院长。感谢医院的信任，感谢我的导师楚越教授，感谢每一位患者对我的信任。医学之路没有终点，我会继续努力前行。姐，恭喜你！谢谢你，洋洋。那些被辜负的过往已成尘埃，而我的未来正像这满是的阳光一样明亮而滚烫。